您是不是一早起来嗓子就不舒服，总想清一清嗓子？白天稍微一说话，或者闻到一点刺激的味道，就觉得喉咙发痒，忍不住要咳几声。要是到了晚上，这咳起来更是没完没了，咳得自己睡不好，旁边的人也跟着睡不安稳。您可能觉得这是年纪大了的老毛病了，或者以为是没好利索的感冒余症。其实啊，这背后往往藏着咱们中医常说的肺虚痰瘀的问题。不及时理会，它就可能像个小虫子一样，在身体里偷偷作祟，让您越来越不舒服。说起这个肺虚痰瘀呀，咱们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厨房里的排烟系统和垃圾处理厂。咱们的肺就像这个系统的核心，它负责把身体里的废气排出去，再把新鲜的空气吸进来。但随着咱们年龄慢慢增长，就像家里用了几十年的老厨房，这个排烟系统的管道可能没那么光滑了，清理垃圾的风扇也没那么有力了。于是一些黏黏的像油烟污垢一样的东西就开始堆积在管道里。咱们中医就把这些油烟污垢叫做痰。现代医学也发现，50岁以后，咱们的肺功能确实会一年比一年打折扣，每年大约会下降一点点。呼吸道里那些负责清扫灰尘和粘液的细小纤毛，它们的工作效率也会变差。这就像清洁工老了，扫地的力气小了，垃圾自然就容易堆积。所以很多朋友就会觉得痰液变得粘稠，怎么咳都咳不出来，或者呼吸道容易受刺激，动不动就干咳。还有不少人感冒好了，但咳嗽却像跟屁虫一样拖拖拉拉，2周都好不了。鼻学上管这叫慢性咳嗽。您可别小看这长期的咳嗽，它就像是身体在不断的敲警钟。如果一直不处理，这种反复的炎症和刺激，时间久了可能会让肺部变得越来越硬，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肺纤维化，到时候可就麻烦了。不过大家也不用太担心，咱们老祖宗传下来的中医智慧里有很多办法能帮助咱们对抗这种肺虚痰瘀，让身体慢慢恢复过来。记得有位张大爷，68岁，就是那种典型的老慢车。他告诉我自己年轻时抽烟多，戒烟好几年了，可这咳嗽却落下了病根。一到秋冬季节更是咳得厉害，嗓子里总觉得有东西卡着，说话都带着嘶嘶的破锣嗓子音。晚上睡觉常常被咳醒，老伴儿也跟着睡不好。他一开始就觉得是老毛病，没当回事。后来我建议他除了配合现代医学的检查，也尝试用一些中医的办法来调理。我跟他解释，他这种是肺气虚弱、痰湿内蕴，又兼有气滞血瘀的表现。我让他每天坚持用一些温润肺、化痰湿、活血的食疗方子，比如用莲藕配五甘草煮汤，再配合一些简单的穴位按摩和拍背手法。他起初半信半疑，但看我讲的通俗易懂，食疗方子也容易做，就想试试。他坚持了一段时间，大概1个多月吧，就发现痰没那么黏了，也容易咳出来，夜里咳嗽的次数明显减少。虽然不能说一下子就好了，但他高兴地说，感觉身体的这股堵着的气通畅了不少，咳起来胸口也不那么闷了，精神头儿也比以前足了。他这才真正体会到老祖宗的智慧加上现代医学的辅助，只要找对了方法，坚持下去，身体是真的能慢慢调理见效的。那么咱们具体要怎么做，才能把这肺里的烟污垢清理干净，让呼吸道更顺畅呢？这里有几个调养的重点，咱们一起来看看。第一个就是要润肺。您想想啦，咱们的肺就像是一片娇嫩的土地，如果长期缺水，它就会变得哒哒的，甚至出现裂纹。同样的道理，咱们的肺如果津液不足，就会变得干燥，呼吸道黏膜也会变得脆弱，容易受到外界刺激，表现出来就是干咳无痰，或者痰很少，
咳起来喉咙痒痒的，很不舒服。这个时候咱们就需要给肺浇水，施施肥。像咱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莲藕，它就是润肺的好帮手。莲藕里面含有一种粘液蛋白，能很好的滋润咱们的呼吸道，就像给管道涂了一层保护膜。同时，莲藕里的维生素含量也比较丰富，对修复受损的黏膜很有帮助。您可以在家试试，用新鲜莲藕榨汁喝，或者用它和排骨一起炖汤，味道好，滋润效果也特别棒。这就像是给干燥的土地送去了甘霖，让它重新焕发活力。第二个是化痰。咱们刚才说了，肺里的油烟污垢就是痰，这种痰如果排不出去，就会堵塞气道，引起咳嗽。所以化痰就是把这些粘稠的痰液变得稀薄，更容易咳出来。在中医里有很多药食同源的食材都能帮助化痰，其中甘草就是个非常好的例子。甘草被称为国老，它的作用可不小。现代研究也证实了，甘草里面有一种叫甘草酸的成分，能帮助抑制身体里的炎症反应，减少痰液的生成。同时它还含有一些天然的抗氧化物质，能够保护咱们肺部的细胞。您可以用甘草片泡水喝，或者像张大爷那样用莲藕和甘草一起炖汤，这样既能润肺又能化痰，效果叠加。这就像是给粘稠的油污加了点清洁剂，让它变得更容易被冲刷掉。第三个，咱们要重视健脾。您可能会问，咳嗽和脾有什么关系呢？中医里有句话叫脾为生痰之源，肺为种痰之器。意思就是说，咱们身体里大部分的痰，它们的源头都在脾胃。如果咱们的脾胃功能不好，就像家里的消化系统出了问题，吃进去的东西不能很好的运化吸收，就容易产生湿气。这些湿气在身体里堆积久了，就变成了痰。所以要想从根本上解决痰多的问题，就得把脾胃调理好。如果您除了咳嗽，还经常觉得胃口不好，吃一点东西就胀气，大便黏腻不成形，或者整个人没什么精神，老想睡觉，那多半就是脾虚了。这个时候咱们可以多吃一些健脾益气的食物，比如山药、大枣、薏米、茯苓等。做饭的时候可以把山药切片煮粥，或者用薏米、茯苓煮水喝，这些都能帮助脾胃更好的工作，从源头上减少痰的生成。这就像是把垃圾处理厂的设备修好，让它能把垃圾处理干净，自然就不会堆积到排烟管道里了。第四个，咱们得注意温阳。有些朋友的咳嗽，特别是在寒冷的时候，或者吃了凉东西以后就会加重，咳出来的痰是清晰的，人也总觉得怕冷，手脚不温，这种多半就是阳气不足的表现。阳气是咱们身体里的一把火，它能温暖全身，推动气血运行，也能帮助咱们把身体里的寒湿和痰液排出体外。如果阳气不足，这把火烧得不旺，身体里就容易堆积寒湿，痰液也容易凝结不化。针对这种情况，除了食疗，咱们还可以用一些温热的方法来帮助身体补充阳气。比如每天晚上用热水泡泡脚，水里可以加点姜片或者艾叶，泡到身上微微出汗，既能暖和身体，又能促进血液循环。平时也可以多晒晒太阳，尤其是后背，这都有助于温养阳气。这就像是给那把火添点柴，让它烧得更旺，把寒气和湿气都驱散。第五个，要补肾。您可能觉得奇怪，咳嗽怎么还和肾扯上关系了？中医认为，肺主呼吸，而肾主纳气，意思是说，肺把气吸进来，肾要把气往下收纳，让它稳固在身体里。所以如果肾气不足，尤其是一些年纪大的朋友，就会出现吸气困难，或者吸入的气收不住，导致咳嗽绵长，气短无力，或者夜间咳得更厉害，
尿也变得频繁。这种咳嗽往往是病程很长，反反复复，属于比较轻弱的类型，所以补肾也是治疗慢性咳嗽的一个重要环节。咱们可以多吃一些黑色食物来滋补肾气，比如黑芝麻、黑豆、核桃等，还可以用手掌搓搓腰部，或者按摩一下脚底的涌泉穴，这些都能帮助我们滋养肾气，让吸进来的气更加稳固，咳嗽自然也就能慢慢平息了。第6个，别忘了活血化瘀。咱们前面说了，长期的炎症和痰湿时间久了，可能会让肺部变得硬邦邦，甚至出现一些斑块，这在中医看来就是痰瘀互结的表现。血瘀就像是河道里的泥沙堵塞，让水流不畅。如果咳嗽伴随着胸部闷痛、刺痛，或者咳出来的痰里带着血丝，那可能就是有淤血了。这时候咱们除了化痰，还要活血化瘀，把这些堵塞清理掉，让气血运行更畅通。日常生活中您可以多吃一些活血的食物，比如丹参、三七，或者像山楂、玫瑰花、红糖，这些都能帮助促进血液循环。还可以做一些扩胸运动，或者深呼吸，帮助胸部的气血流通。这就像是把河道里的淤泥清理干净，让水流恢复畅通，身体的垃圾才能更好的被带走。说完了这些调养的重点，我知道大家最关心的就是到底有什么简单又好操作的方子，咱们在家就能用起来呢？别急，我这就给大家推荐2套日常调理的好方法，都是咱们老百姓家能做能坚持的。第1套，咱们就来说说这个莲藕甘草润肺汤。它的主要配方很简单，就是新鲜的莲藕大约200克，还有甘草5到10片，再搭配一点排骨或者瘦肉，不加肉也可以，素汤也很好。做法呢也非常容易。您先把莲藕洗净去皮，切成小块，排骨也焯水去浮沫，然后把莲藕、甘草和排骨一起放进砂锅里，加入足量的清水，大火烧开后转小火，慢慢炖煮大约1个小时到1个半小时，直到莲藕变得软糯，汤汁变得浓郁。最后根据自己的口味加一点点盐调味就行。这个汤什么时候喝最好呢？我觉得在秋冬季节气候比较干燥的时候喝最合适。或者您如果经常感觉嗓子干痒，或者痰少干咳，这种类型的咳嗽，这个汤就特别适合您。它既能滋润肺部，又能化痰止咳，味道也清甜可口。但是呢，如果您是那种痰非常多，咳出来的痰很粘稠，同时还有明显的湿热症状，比如舌苔黄腻、口干口苦，或者消化道有炎症，比如肠胃炎发作期间，那可能暂时就不太建议喝这个汤了，因为它偏于滋润，可能会加重湿热。还有甘草虽然好，但毕竟是药材，如果您有高血压或者水肿的问题，在使用之前最好还是问问清楚，或者少量尝试。第2套，咱们来说说这个莲藕甘草化痰茶饮。这个方法更简单，适合那些工作忙或者不方便炖汤的朋友。它的配方就是新鲜莲藕汁50毫升，加上甘草粉1克。做法呢，就是把新鲜莲藕洗净切块，用榨汁机榨出汁液，或者用研磨机把甘草研磨成粉备用。然后每天早上和晚上各取50毫升莲藕汁，加入1克甘草粉，用温水冲服就行。这个茶饮最适合那些痰液比较粘稠，或者喉咙总感觉有异物感，但又不容易咳出来的朋友。它能帮助您稀释痰液，让痰更容易排出。如果您是那种感冒后咳嗽千言不愈，或者经常需要清嗓子的，这个茶饮也会很适合。但同样的，如果您本身就脾胃虚寒，平时吃点凉的就拉肚子，那莲藕汁可能就有点寒凉了，可以把莲藕汁稍微加热一下再喝，或者少放一点。
如果你有严重的肝肾功能不全，或者正在服用其他药物，特别是某些利尿剂或者降压药，最好也咨询一下，看看甘草会不会有影响。在使用这些方法的时候，大家记住几点注意事项。首先，食材都要新鲜，不要用变质的。其次，贵在坚持，不要指望1-2天就有奇效，这都是慢工出细活儿。最后，如果在调理过程中出现任何不适或者症状加重，一定要及时停用，并寻求专业的帮助。那么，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适合这套方案呢？您可以对照一下自己的情况。如果您觉得自己的咳嗽主要是以干咳为主，痰不多或者很少，喉咙总是干哑，或者痰是粘稠不易咳出的，同时又伴有精神不佳、容易疲劳的现象，那么这套以莲藕和甘草为主的调理方法就可能比较适合您。如果您的咳嗽是那种痰量特别大，而且颜色很黄，还有发热、嗓子疼得很厉害等急性炎症表现，那这套方法可能就不是最主要的了，需要先处理好急性期的炎症。咱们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身体的情况也千差万别，别人用了效果好的方法，不一定就完全适合您。中医讲究的就是辨证论治，也就是要根据您身体的具体情况来为您量身定制调理方案。就好像裁缝给您做衣服，不能拿别人的尺寸直接套在您身上，不然就不合身。所以千万不要盲目跟风，或者照搬照抄别人的方子。听明白了这些道理，您心里就踏实了。如果您有什么困惑，或者想知道自己的情况到底适不适合这个办法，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咱们一起聊聊。身体一点点变好，就是最大的进步，也是咱们最大的财富。咱们的健康就像细心呵护的花朵，需要日日浇灌，才能绽放出最美的姿态。如果您觉得今天说的这些对您有帮助，也希望您能把它转发给您关心的人，尤其是那些总在清喉咙、反复咳嗽的老伴儿、朋友或者亲人，别让他们忽视了身体发出的这些小小的信号。你有没有过这种类似的经历？在评论区打下调理这2个字，我来看看您是不是适合今天分享的这些方法，或者把这段视频发给那个经常喊累、总是咳嗽的亲人，别让他忽视了身体发出的信号。咱们一起努力，让身体更加自在，活得更舒心。